什么不回家过年了？家里年夜饭都准备好了，就等你了呀！哦，今年的雪下太大了，列车停运了。哎，好吧，安全要紧啊！等你过完年忙完了之后，记得回家。这段话大家是不是似曾相识？2008年的那场罕见的一个雪灾呀，让全国呢1亿多人呢是受灾，几千万人呢是难以回家过年啊，就是在春节期间。今年呢是15、16年之后呢，气象局呢是再次宣布，从上个月31号起，尤其是这几天啊，特别是湖北武汉、河南呼兰这边将迎来大范围的一个雨雪天气，大雪暴雪即将上线，这让很多年轻人都打起了一个退堂鼓。不是因为有暴雪怕出现安全问题呢就不回家过年，而是因为暴雪呢给了一部分人呢不回家过年的一个理由，正当的一个理由。在你回家过年吗这个话题的一个评论区啊，就在网上有很多网友就表达了自己不愿回家过年的一个理由。有的人就说了，回去呢就是一个双向的一个内耗，谁都不开心，真的是太难受了，那谁还想要回去呢？也有人说了，说到底呢，那就是一个字，就是钱啊，没钱真的是很怕回家过年。咱们不是老话就常说嘛，有钱没钱回家过年嘛，怎么到了我们现实中呢，大家还是这么现实呢？没钱就不能回家过年吗？比起确实啊，这场暴雪呢，也许会让2024年的这个春运，包括这个春节呢，比以往呢多了一些困难啊，尤其是在农村地区、偏远地区，大多数人呢都要靠那种客运或者是自驾回家过节。如果说道路结冰，包括大雪封路，似乎呢会多了一些危险，但这些真的是不愿意回家过年的一个真正原因吗？其实呢，很多年轻人呢不回家过年，那就是因为大量信息的一个汇集啊，包括疫情呢刚刚过去，一部分人的工作呢也刚刚有起色，还有一部分人呢在考公、考编，然后考各种的编制，也在这种大军中在奋战啊。面对家庭聚会上来自社会七大姑八大姨各个层面的一个观点的一个碰撞，他们也许呢只能聆听就是别人家的孩子呢到底在哪儿高就，一个月到底挣多少钱，挣多少钱，到底有多成功，谁家的孩子呢是刚刚结婚了，谁家呢又生了2胎3胎，生了宝宝等等等等啊。也难怪评论区有人会说嘛，原来呢不只是我一个人是这样的，准确的说呢，我们其实都想回家，只是呢回不去了。看到这些言论了，我不禁想起曾经的那些声音啊，好像每个回家的人的眼里都是有光的。他们知道呢，这辆火车即将通向何方，抢不到座票没有关系，只要是能回家过年，就算是站着等，就算是躺在过道里面睡觉，就算是吃了1天1夜的一个泡面，也挡不住大家回家的一个心。但是呢，这一场大雪却成为了大家不回家的一个理由，这真的是正常吗？现在的社会的确是发达了，就算不回家，一个视频一个电话呢也能够面对面。可一旦回了家呢，就需要面临来自爹妈包括众多亲戚啊，无论是什么远房亲戚、八竿子打不着的亲戚的信息的连环夺命 call， 问完这个问那个，问完那个问这个。说实话，确实存在可能我所讲述的只是极少一部分人啊不愿意回家过年的人，但是他们所面临的问题也确确实实在是我们现实中存在的。所以说我们最后呢也祝愿每一个家庭呢都能过一个安宁祥和的一个春节，没有追问，没有什么攀比，有的呢只是家庭的一个归属感，包括呢这来之不易的一个团聚的一个幸福时刻。最后呢问一下各位朋友，今年春节你们会回家过年吗？